一年前的那个雨夜，你醉得不省人事，倒在我的车前，忘了吗？ 那天晚上送我的人是你，是我，杜小姐。世界太小了，是不是？我当时喝的太多了，实在是记不得了。我只知道服务员跟我说，前一天晚上是一个男人把我送过来的。 杜小姐，世界太小了，是不是？既然得到了你想要的，就要好好珍惜。你以前信誓旦旦地告诉我说你爱他，就算放弃一切也不会放弃他。现在你告诉我你不爱他，看来杜小姐的诺言真是一钱不值啊。